很多车主一听到发动机响，第一反应就是发动机坏了。其实90%的跨骑弯梁摩托车异响根源都在这根正时链条上。正时链条就相当于发动机的同步带，一头连曲轴，一头连凸轮轴，精准控制气门的开合时间，是发动机的心脏纽带。它用久了会出现2个问题：一是链条拉长，截距变大，松旷之后运转时就会打缸体、敲导板，发出哗啦哗啦的异响；冷车启动、急加速的时候最明显。二是张紧器失效，导板磨损。张紧器是给链条长紧的，用久了弹簧疲软，顶杆卡死，就压不住松旷的链条。导板是给链条导向的，磨穿之后链条直接打金属，异响会越来越大。如果不管它，轻则动力下降，油耗升高，重则链条跳齿，顶坏气门，直接把发动机干报废。阿三的维修方法比较粗糙，我来讲一讲如何更换对正时标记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。转动曲轴，把曲轴上的梯形标记对准箱体刻度，同时凸轮轴上的标记对准缸头刻度，确保活塞在上指点，气门完全关闭，绝对不能对错。安装新导板，把新的上下导板卡入原位，螺丝拧紧，确保不松动，穿入新正时链条，顺着导板把新链条套在曲轴链轮和凸轮轴链轮上，确保链条完全卡入齿槽，没有跳齿。安装张紧器，先把张紧器的顶杆完全收回，锁死安装到位后再解锁，让顶杆自动顶紧链条，然后用扭力扳手按标准扭矩拧紧螺丝，手动盘车验证，用扳手转动曲轴2减3圈，再次核对正时标记，确保完全对齐链条松紧合适，没有卡滞、异响。密封安装，在边盖结合面打1圈密封胶，扣好边盖，按对角顺序拧紧螺丝，避免漏油。一个链条才几十块，自己动手就能搞定，比去修理店大修省大几百。如果有不对的地方，请大家指出。